各位兄弟平安。请咱三角闭慢心来准备咱今日的敬拜，请走。万军的耶和华，你徛起的所在怎样遐通意爱？我的心神乱目，耶和华的殿院够奋起。我的心肠，我的肉体，向我的上帝求救。三角来吟圣诗第2首，现在，现在，现在，请三角起立来吟。现在，现在，现在，全灵托主宰，蓝天秋瓜水下，欧罗上走春苗。现在，现在，现在，将你推对高海。兄弟，子孙之冠主宰。现在，现在，现在，满心拢敬拜，尊荣奉献的宝座前。千千万万天君，弥有罗敬尊，初下感谢应，万兄弟大恩。现在，现在，现在。阿弥陀下金是阿罗上帝慈悲。现在，现在，现在，尊
世代，我罗萨维西都以大主宰。大家来用主甲是咱的主祷文来祈祷。愿伫天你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得成，伫地里亲像伫天里。愿日色加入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赦免过阮的人。无伫带入着试，就救我脱离个歹。因为国、权、荣光，拢是所有。代代无尽，阿门。三甲用使徒圣经来做咱的信仰告别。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七路玛利亚出世，伫本州毕业岛任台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世人中高活上天，打坐全能的爸上帝大兵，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神，共同的教会，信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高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大家来启应文第31篇。正史的后面第1055面。启应文第31篇，详细也是诗篇第127篇甲128篇。主体若毋是上主建造，城若毋是上主固守，恁早早起来，晚晚才困。上主所疼的人，今日是上主所赐的产业。少年的时所生的囝儿，四地八百的人真有福气。为地到建设，敬畏上主的人真有福气。你会当食双手拍拼得到的食物。你的某伫厝内亲像熬结果子的葡萄树，亲像橄榄枝。做声，敬畏上主的人一定遮尼幸福。愿上主对錫安赐福互你。愿你会看见行行顺顺。请咱双脚压头来祈祷。听阮的爸，阮的主上帝，阮感谢你。主啊，伫个7日的头一日，你引带众兄弟姊妹三甲来敬拜你，阮为着安尼来感谢你。主啊，虽然因为武汉肺炎的关系，阮无法度自集伫你的圣殿礼拜堂来三甲敬拜你，总是阮透过网络伫阮的厝里，伫各地来用同款的心志，犹原三甲来敬拜你。主啊，愿你来感纳。主啊，因为你的怜悯，
阮的国内武汉肺炎的传染初步得到控制。主要总是阮看到欧美的国家，也是伫台湾周围的国家，感染确认的以及死亡的案例悠然继续伫增加。主要伫即个艰难的时阵，求你以你的怜悯，伸你的手，压榨保护你的百姓，互阮通安然渡过即个难关。主啊，特别即礼拜三，阮现任的总统伫个新的一任，4年的就任。主啊，求你也保守阮的执政的团队，通行公义、行和平，以你的旨意来治理即个国家。主啊，我也特别为着兄弟中有人久长看病，还是行动不便，无法度专心专意来敬拜你的兄弟，来献上阮的祈祷，包括受分子，包括交加即事，因伫个手术以后的恢复等等，求你的灵甲因伫咧，求你亲身来安慰因。主啊，阮将今日的敬拜恭敬交托伫你的手中，愿你来感纳，愿你照着阮的吟诗学老牧师的讲道，互阮众人得到利益，通跑走天路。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来求。阿门。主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恳求你听阮求，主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听阮恳求的声。赞美要请圣歌队万米学老唱歌。从
大家来共读上帝的话，记载伫个旧约创世纪第28章第10节到17节。伫个圣经咱台语的汉字本旧约29页。创世纪第28章第10节，雅各离开伯示巴，往哈南去，到一所在，因为日落，就伫遐休眠。对遐个石头的中间，摕一块做枕头，伫遐困。望见有腿徛伫地里，腿顶拄天，有上帝的使者伫腿里，伫上落。耶和华徛伫天顶讲：“我是耶和华，你的主，亚伯拉罕的上帝，也是以撒的上帝。我要将你现在所困的地，赏赐你甲你的后裔。14节，你的后裔要亲像地上的土沙，你要对东西南北来发展，地上万族也要因为你甲你的后裔得到福气。我也要甲你伫咧，你无论去倒路，我要保护你，也要带你倒来即所在，拢无放杀你，到我正对你所讲的。雅各困醒讲：耶和华真正伫遮，我竟然毋知，就惊讲：即所在到遮通行，毋是别项，这是上帝的厝。这是天的门。以上愿上帝祝福听伊的话、甲行伊的话人。下面要请众牧师正道，今日的题目是家庭制度。咱搁再一摆三角来祈祷。万关灵的上帝，阮感谢你，阮今日搁伫遮来组织。我们来照着你的话语来摒空阮的心思，更新阮的神。主，阮恳求你将阮一礼拜、阮的野心、阮的操烦拢交托互主。恳求你即时，搁再用你的话语，互阮来得到快乐。阮将下面的时间恭敬交托伫主你的手，求你的圣神来开阮的心，开阮的目睭。看到你真理的光，伫阮个人、伫阮的家庭、伫阮的教会，成做阮的快乐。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各位兄弟，大家平安。今日我要所讲的这个主题，是我第一次伫这个讲台来甲大家分享。家庭这段非常的重要。今日有足侪角度来讲家庭这段。今日我要延续咱顶礼拜用家庭这个角度来看咱今日所要探讨的一个议题，就是家庭的这段。咱知上帝要束缚一块土地、一个民族、甲一个国家。
伊会对啥物所在开始？伊会对家庭开始。所以咱看到咱的圣经的起头，对一个亚当开始，伊讲迄个人安那，一个人无好，所以爱互伊一个即个配偶吼，一个家后，所以伊就创造一个女的即个夏娃哦。所以咱看到家庭是上帝创造的一个真水真好的一个图像。所以家庭是一个民族、一个社会伫国家的根基啦。所以咱伫遮看到，既然是遐尼重要，上帝创造人是对家庭是一个根本。所以对摩西开始呢，以色列的即个对敌法老，伊就安那，就想尽办法要来破坏即个上帝的囝儿的家庭。所以，这个对敌若要破坏这个上帝的所属的这个家庭，第一项就是对破坏家庭开始。所以，咱伫出埃及记第1章的第71开始，咱会看到啥？伊讲哦，以色列人熬死熬团，家天济济，国兴旺，极其强盛啦，充满迄个土地。所以，这幅图咱能看到。上帝的囝儿，特别以色列人安那，伊讲家天济济，生养众多，极其强盛啦。所以这是上帝互咱对咱的心意，对咱创造咱的一个计划，互咱的家庭要安怎生团济济，然后极其强盛，这拢是上帝创造的心意啦。所以，真做基督徒，真做上帝的囝儿。咱对咱的家庭，咱对咱的人生，爱有一个好的期待，一个新的期待。这个期待就是安那，上帝毋望咱是一个生团济济，安那极其强盛的一个百姓。不过，法老看到这个情形，安那我讲过，只要是上帝对敌，伊就要来破坏上帝好的旨意，所以。就发生一样代志，第16节，伊甲法老就甲即个捡家母吼，就是三伯啦吼。三伯讲你若为着迄边来的妇人人来捡囝的时阵，看因临盆的时，若是查甫囡仔，就安那，就甲伊杀死；若是查囡仔，则通互伊活啦。所以咱看到即个以色列。对敌法老，伊就是要来破坏家庭，要来破坏上帝所赐予咱的即个祝福。圣经嘛讲，贼来是要安那？要偷摕，要抬，要来毁坏，来破坏咱的家庭啦。对摩西时代，就一直是安尼，一直到即个世代。所以，咱看到咱即个台湾所面对咱的家庭有足侪的问题，咱即阵台湾的即个生育率是全世界可能是上尾一名、上低。咱面对是咱家庭，咱的悬的离婚率，甲高的堕胎率。咱若看到咱的即个媒体，咱做啥是安那？咱的教青少年是安那？即个艺人甲迄个艺人今仔日安那足好的，凡说无偌久就来分开，伊拢咧教咱的少年人遮的物件啦。开放，性的开放，家庭无重要，婚姻无重要，这就是咱的即个媒体一直咧甲咱的后一代、甲咱的囡仔所灌输的一个观念啦。我若欢喜的时阵，我爱的时阵，咱就来结婚，就来做伙；无爱的时阵，就离婚嘛。所以这都是咱看到今仔日咱所面对咱台湾济的即个问题，拢是家庭的问题。所以面对即个对敌的毁坏，咱是一个基督徒，咱要安怎来对抗即个邪恶的即个势力？咱会使做啥物？今日。咱看到今仔日经文，咱知建立这个家庭的祭坛，用互咱的家庭来得到保护，用互咱的家庭
无受到遮个魔鬼仇敌的一个迫害，互咱规个家庭的每一个人能受到上帝的祝福。啥物是家庭的这段？伫今仔日所读的经文的内底，我认为这是一个家庭这段非常好的一个描写，具体佮清楚的一个描写。我甲内底较重要的几节，我用红字甲标出来吼。伊讲啊啦，伊雅各咧困的时阵，梦见有腿徛伫地里，腿拄着天，有上帝的使者伫腿里底上落。耶和华徛伫腿顶，讲我是耶和华，你的主亚伯拉罕的上帝，也是以撒的上帝。我要将你现在所困的这个土地赏赐予你，而且更加重要，我要甲你三甲之地啊！然后呢，雅各起来，伊就讲啥？哇！耶和华真正伫遮，爱记得哦，耶和华真正伫遮。这个所在毋是别个，是上帝的厝，是天的门啊！所以伫遮咱看到有三项物件，有天使，有一个楼梯，吼，有一个楼梯。然后呢，天使伫腿面顶上去，搁落来。所以伫遮咱能讲啥？当咱若开始咱的家庭的这段的时阵，咱的家庭就要成做上帝的厝。咱的家庭的面顶，迄个天是开的，有楼梯伫咱的家庭内底，有天使伫遐落来，搁上去来服侍咱每一个人，服侍咱即个家庭的每一个成员啦。所以天使要伫遐开始来服侍咱，上帝嘛伫遐甲咱讲，我要甲你三甲之地，我要祝福你。所以咱厝里的人，咱会去到上帝的听来触摸，因会感受到上帝的同在。上帝要照着咱的家庭的这段，对咱每一个家庭的成员来讲话。上帝作为要显明伫咱厝里的人，这段的希伯来文就是献祭的所在。圣经内底来讲到这段，伊就是上帝临在、上帝显明的一个所在。所以他带迄段经文，伊也甲咱讲，这段是一个门，是一个窗，是一个天梯啦，吼，天的楼梯，是一个道路。所以这段嘛是咱为着上帝来预备迄个道路。这段就是啥？就是有一个牧师讲真好，用拍开天的门啦，拍开咱家庭这段就拍开咱家庭迄个天的门，互咱甲上帝有一个连结啦吼。这过来，咱若是要建立家庭这段有一个完整吼。家庭这段的内容最主要是啥？读圣经。祈祷、敬拜上帝，吼！会记哩，家庭来讲，家庭这段内底最主要内容是啥？都是读圣经、祈祷甲敬拜。穆安德烈牧师讲，建立家庭这段要成功，有一个真重要的代志，就是咱必须建立属灵的一个属灵的纪律的属灵的纪律。就是讲，咱要建立一个家庭的这段，第一个工作，咱必须逐工拢爱有一个从基本属灵的一个功夫，甲一个属灵的生活。咱拢知，当迄个林书豪伫美国 NBA 真请的时阵，叫做林书豪叫做林来疯迄个时代。我会记有一场尼克队对即个暴龙队比赛，最后5村。比赛剩5秒、6秒要结束，双方的比数是87比87。林书豪伫上尾0.5秒的时阵，哇！伊伫中锋的所在投出1记3分的绝杀球，足精彩。
迄个镜头一直咧翕伊安尼投出去的那个迄个画面啦。等于最后迄粒球入去的时阵，哇！全世界拢为之疯狂吼，所以迄当阵叫做林来疯吼。你知哦？甲即个短0.5秒钟，伊迄个投篮，迄是林书豪每一工伊爱投几粒球，你知影？500粒，500粒一直投，所以0.5秒，逐工爱投500粒。遐尼侪年来，伊讲啊啦，伊爱练即个功夫啦。所以咱看到一个树林的纪律，就是爱安那，咱有足坚强的，逐工爱做迄个代志，一直做。再来，咱也看到先知但以理，伊最后波斯国王来高升伊来正做统管120个省的一个总长。咱常常看到但以理安尼，哇，真好，权力足大，足有智慧的，互上帝安那来提拔，来正做一个波斯国王国的一个安那的宰相。毋过咱也看到，即个但以理伊的后壁，同款伊有真坚强的一个属灵的一个纪律。咱大家拢足期待讲，上帝你互我做啥？做即个职场的但以理，互我工作场所内底，互我食做但以理，互我食做一个真有权柄的人，有智慧的人。毋过咱安尼安尼甲上帝求的时阵，咱有去看到但以理的后壁是啥物？咱来看到第6章第10节，伊讲啥？但以理知影即个条已经签字就到伊的厝，一日3摆跪伫伊的上帝面前祈祷感谢，甲平日无各样啊！一天几遍祈祷？3遍，甲平常共款无各样啊！而且咱能看到，但以理的平常是啥物？一天3摆祈祷，这都是但以理伊属灵的一个纪律，这就是但以理伊的属灵的一个生活的形态啊！看到遮弟兄姊妹，咱逐工的生活形态是啥？咱目睭闭紧，透早是安那？咱去到办公室，咱是安那？第一项代志泡咖啡，开始甲同事开讲，甲电脑拍开，开始看网络有啥物 FB， 有啥物 Line， 是安尼吗？毋过但以理毋是，伊一日3遍，安那就祈祷，建立伊的这段啦。所以咱若毋望咱的即个工作的环境，咱的家庭，咱也有改变。咱因转去了后，开始上班的时阵，到办公室第一项代志，安那设立这段伫遐开始祈祷、读圣经来敬拜上帝。根据上帝引带咱一天的生活，互上帝伫我的生命内底，互咱伫伊的，互咱的工作的内底，参像但以理共款，互我有智慧，互我有好的气力，互我有好的判断力，互我会荣耀上帝的名。当咱伫咱的家庭、伫咱的即个学校、伫咱的工作的职场内底，咱开始去设立即个祭坛，咱一直安尼做的时阵，咱能看到咱所徛的迄个所在，迄个属灵的气氛会完全无共款。互咱上帝伫咱的心上来做工的时阵，我相信咱的工作要哪来哪有气力，咱的即个工作的周围的人会因为咱设立即个祭坛，会得到改变。一个姊妹伊的囝对国外一流的大学哇读到博士回来了有真好的工作，前途安尼一片安尼哦，前途一片光明啦。毋过因为伊的定事，互伊真大的压力，互伊真大的即个业绩的压力，所以渐渐伊对即个工作失去即个热心，失去兴趣，然后伊得到即个忧郁症，甚至上严重的时阵，即个囡仔甲家己关伫伊的房间内底7年，一步拢无踏出去伊的房间的门。伊的老爸老母哇，足伤心的嘛，足着急的，毋知要安怎。特别伊的老母，常常安尼为着这囡仔来吵来烦恼，到尾啥物办法拢试过啊，拢无办法。
又去找牧师，牧师甲讲，啊，嘛无其他的方法，你只有将你即个囡仔安那全然交托给上帝，你只有为着你的即个囡仔迫切来替伊祈祷。你用伫你的厝开始家庭的祭坛，开始读圣经，为着这囡仔祈祷，开始来敬拜上帝。所以这个姊妹回去了后，伊可能嘛无其他的方法他做，伊就甲伊的揪着伊的这个丈夫，啊，甲另外一个囡仔，就开始对。迄天开始，伊逐工啊啦，天天家庭祭坛，读圣经，啊，祈祷，敬拜上帝。打开始的时阵，逐工安尼做，啥物代志拢无发生。所以伫兄弟姊妹伫咱遮，咱嘛看到，当咱开始家庭祭坛的时阵，毋是代志马上就会改变。毋过因就一直安尼持守落，逐工虽然无啥物代志改变，因就共款读圣经、祈祷、敬拜，读圣经、祈祷、敬拜。3个月了后，当因有一天，因佫共款伫遐咧家庭祭坛的时阵，佫伫遐读圣经、祈祷，啊来敬拜上帝的时阵。突然间，因囝的迄个门啊拍开，大家惊一跳，安怎行出来？我3个月遐尼久7年拢无看到伊行出来，啊今日行出来，我毋知要安怎，啊要安怎？啊毋知要甲伊讲啥？竟然搁读圣经、祈祷，搁敬拜上帝。然后呢，这个囡仔甲伊的老母讲：妈妈，我腹肚枵啊！7年来第一遍讲话啦。讲伊腹肚枵，因老母咧讲啥？讲伊对讲迄句话了后，开始渐哪来哪好。7年一点办法拢无，7年做啥物代志拢无法度，突然之间都安尼改变。佮4个月，就是因开始家庭祭坛4个月了后，即个囡仔恢复，然后呢，因佮出去开始甲伊顶届共款，因佮开始上班。所以咱看到，当咱若伫咱的厝内底来开始家庭祭坛的时阵，咱会用互咱的所有咱家庭的每一个成员，拢会用得到上帝的帮助，得到上帝的看顾。伫咱无法度的所在，咱求上帝降落伊的气力伫咱的厝内底。再来，我要来讲即个。圣经内底上重要一个家庭祭坛的一个代表，就是亚伯拉罕。圣经内底咱若看到亚伯拉罕，咱对伊的印象就是啥？做甲搬厝的对无？哦，当上帝来呼召亚伯拉罕，讲你爱离开你的本族本家，啊，去到我所应允你所要去的所在。所以即个时阵，即个亚伯拉罕就开始讲啊啦。圣经讲，伊是帐篷甲竹坛的人生啊，大埔边啊，才去祭坛的一个人生。伊去到煞到啥物所在，伊就大埔边，然后呢，伊会去一个祭坛来求耶和华的名。所以咱若去看圣经，咱看到即个亚伯拉罕咧迁徙的一个过程，拢有这2项物件：大埔边，然后呢。开始去祭坛来求耶和华的名，所以亚伯拉罕伊伫即个圣经内底有起4座真出名的坛吼，示剑、伯特利、希伯伦甲耶路撒冷。咱连面要讲到雅各，伊就是迄个所在，就是伫伯特利。所以想伫伯特利内底，即个雅各会特别去经验到上帝，因为伊的祖亚伯拉罕伫遐起一个祭坛。这4个所在伫圣经内底，拢有伊真特殊的一个意义啦。透过祭坛，亚伯拉罕透过祭坛来改变伊所徛起的迄个所在，伊的即个属灵的一个气氛，互上帝的大权灵伫遐来降临，来保护伊。啊，无伊伫签署的过程当中，伊无上帝保护，毋知影伊是安那，逐工过咧毋知啥物日子。第二，家庭祭坛的传承，这个是上重要，嘛是今仔日咱的这个信息的重点。亚伯拉罕上重要，伊毋若家己起祭坛，上重要，伊甲伊的祭坛一代一代来传落去。
创世纪22章的第7节有这段经文记载讲，以撒对伊的老爸亚伯拉罕讲：爸啊，伊讲我的囝我伫遮，伊讲你看火甲柴拢有，总是烧济羊仔伫倒落来。这段经文的背景，就是上帝试验这个亚伯拉罕，爱亚伯拉罕将以撒来献予上帝。亚伯拉罕经过真大的挣扎，然后顺服上帝，就将以撒来带上山，要将这个以撒来献予上帝。行到一半的时阵，以撒阁真天真甲讲：老爸，火甲柴拢有啊呢，这个羊仔伫倒位？伊毋知家己就是迄只羊仔。这个背景，互咱想到啥？伫遮我看到的是啥？第一个，亚伯拉罕常常献祭啦。伊毋是久久才献一遍祭，伊是定定咧献祭啦。第二，亚伯拉罕毋若定定献祭，而且伊是安那定定带以撒来献祭。所以，直到以撒对规个献祭的即个过程有熟无？有熟啦。所以，甲因老爸讲啊，火甲柴我拢准备好啊，羊仔伫倒位？兄弟姊妹，伫咱遮是甲读到遮，咱是爱定定提醒咱：第一，咱有定定献祭无？第二，咱是毋是定定带着咱的囡仔来献祭？咱的囡仔对献祭的过程敢有熟？咱是大兄读圣经祈祷。咱是定定带着咱的囡仔读圣经祈祷，咱的囡仔对读圣经祈祷礼拜有熟无？还是完全拢安那足生分的？亚伯拉罕起这段来献祭，以撒看到伊的老爸亚伯拉罕是安尼，当伊来面对伊人生的即个挑战、艰难、困难的时阵，亚伯拉罕就起这段来求上帝的名，以撒嘛共款将伊老爸的这套起这段求耶和华的名，拢甲学起来。所以以撒发生一项代志，伫个人生内底有一个真大、真重大的一个事件。伫创世纪第26章的19节到20节，伊讲啥？以撒路伯伫山谷底掘拄着一个活水的井，基拉尼的牧者甲以撒的牧者相争讲。这个水是原的啦。以撒的这个牧者啊那去挖到一口井，在地的这个基拉尼的这个牧者，在地人就讲，这口井是我的。然后以撒啊那，搁去别位搁挖一口井，搁挖一口井，挖好的时阵，遐个人搁来啊，这是我的啦。咱爱知哦。以撒我想讲，这是伊人生上大的一个危机，因为游牧民族上重要就是水，无水伊就无法度来饲只的精神。所以以撒挖一口井的时阵，遐人来讲，这是我的。以撒是一个外地人呢，基拉尼是在地人，就咱亲像你今仔日去外国足生分的所在开一个店，然后呢？过迄天门拍开，500个黑衣人伫你的门口口讲，这间店是我的，你要安怎？搁去一间，搁开一间店，同款。过天天，搁遐黑衣人讲，这是我的，你是要安怎？以撒用做啥物？我讲游牧民族伫当地啊，为着要抢水、抢地盘。凊彩杀死一个人，迄是足世上的代志。所以以撒面对是一个真大的一个危机，真大的一个挑战。即当阵亚伯拉罕已经无伫咧啊，伊早就转去天家。以撒爱家己面对即个情形，伊用做啥物？兄弟姊妹，有一天咱的囝儿家己嘛必须去面对，咱无法度永远来陪伴因啦，咱无法度永远甲伊安那甲因做伙。有一天，咱的囝儿来面对这个情形的时阵，伊要做啥？以撒安怎来做？26章的24节到25节，迄暝耶和华对伊出现讲：“我是你的老爸亚伯拉罕的上帝，毋免惊，因为我甲你伫地。因为我甲你伫地，伊就伫遐去
一座坛求叫耶和华的名，伫遐搭伊的布边，以撒罗伯就伫遐搁开一个井。咱看到以撒伫遐怎做？共款去一座坛来求叫耶和华的名。这啥物人教伊的？伊甲啥物人学的？甲伊的老爸阿伯拉罕。迄阵阵以撒面对遐尼大危机的时阵，以撒做啥？起这段求叫耶和华的名，在第24节，耶和华以撒来显现，对伊讲：我是你老爸阿伯拉罕的上帝，毋免惊。上帝即句话个意思是啥啦？我毋若是你老爸阿伯拉罕的上帝，我即阵要成做你的上帝，我要甲你三甲地地。所以兄弟姊妹。咱有甲咱的上帝传互咱的囝儿无？咱的上帝毋是甲我的上帝，相时，即个上帝嘛应该是咱的囝儿的上帝。上帝对以撒讲毋免惊，即句话足有气力的。啥物人有资格对你讲？当你危险的时候，讲毋免惊，敢有上帝尔？以撒面对伊人生上大的危机的时阵。伊对伊老爸遐学着去祭坛来求叫耶和华的名。伊即阵嘛安尼做的时阵，伊发现哇，上帝伊来显现啦！佮甲讲毋免惊，我要甲你三甲地地。然后以撒就伫遐，佮安那，佮挖一个井，迄个井叫做啥？即个井叫做利和伯，利和伯，就是开阔的意思。看到遮真有意义吼！过去挖两口的水井的时阵，顺利无？人就来抢。伊面对伊人生上大的危机，上帝伊开始去起这段求叫耶和华的名。耶和华来向伊显明的时阵，伊就搁去安那，搁去挖一句井，挖一口井，叫做利和伯。伊咧甲以撒讲啥？你的困难。我拢已经替你安那排比好啊！你后摆你的过程，你经历着我，所以你后摆过程是安那开阔。上帝来开阔以撒的道路啦。所以伫遮咱看到，以撒对伊的老爸阿伯拉罕学着去这段求叫耶和华。雅各嘛对伊的老爸以撒，亲像看到以撒安怎来去这段求叫耶和华。所以雅各嘛安尼做。咱来看雅各的故事，伫创世纪35章的第3节，安怎讲？恁着起来上去伯特利，伫遐我要甲上帝起一座坛，就是伫我拄着患难的日，温存我的祈祷，伫我所行的路，甲我伫地迄个。这段经文有一幅图，有一天咱是毋是会参像雅各也共款，对咱的囝儿，对咱的孙讲。互咱起来去一座坛，互上帝。这座坛的上帝是安那为什么要起这座坛？伊是伫我这个拄着患难的日，温存我的祈祷，伫我所行的路，甲我伫地的迄位上帝啊！咱是毋是有一幅图？有一天，咱会安尼来对咱的囝儿孙讲：阿伯拉罕去这坛，伊传互以撒。所以以撒嘛献祭坛，以撒搁传落雅各，雅各嘛去祭坛献祭。所以阿伯拉罕得到上帝的祝福，以撒有得到上帝的祝福无？有啊，雅各嘛得到上帝的祝福。兄弟姊妹，今仔日的信息，互咱看到，当咱甲祭坛献祭这个宝贵的这个属灵的资产，一代一代来传互咱的囝儿的时阵，互因的人生是有一个有上帝的人生。这是对咱每一个囝儿上大的祝福，嘛是对因一生幸福上大的一个保证。咱拢定定想讲，咱互咱的囝儿上好的教育、上好的环境，甚至咱做打拼，一世人都是要安怎留财产、留这资产，互咱的囝儿。我讲，这种足好的代志，毋过咱无甲上好，就是咱生命内底咱属灵的资产来。交代互咱的这个囝儿，
食的物件有真好的成就，有真好、真有钱，有真好的学业，有真好的这个成就。食的物件无保证讲咱的囝儿将来就用得到好甲幸福。啊，你姊妹，咱的囝儿有一天伊会拄到伊人生的一个危机。当伊面对人生的危机的时阵，伊会晓来求救上帝无？伊会晓来找上帝无？咱的囝儿有一天。嘛要甲以撒同款，面对伊性命的艰难呢？迄当阵阿伯拉罕已经无伫咧。检查你咱的囝儿拄着艰难的时阵，咱嘛无伫伊的身躯边。伊知影安怎来处理无？伊有上帝他救救无？伊有亲像雅各同款，讲伊伫患难的日子有得伊的祈祷有得到应允。来因带伊保守伊的上帝无？咱的囝儿是毋是有上帝用对因讲，毋免惊，我要甲你三脚地地。兄弟姊妹，咱来学习，咱来安那来去做咱的家庭的制度，咧建立咱的囡仔的信仰的面顶。家庭制度是一个足好的一个方式，教会只是一个辅助的一个立场，免完全来靠教会，因为每一天伫家庭内底，甲咱的囡仔安那，即个做伙上久的是咱的父母，咱绝对袂使代替即个教会绝对无法度来代替父母对咱的囝儿的即个信仰的教育。求主帮助咱每一个人，咱有诚侪物件，拢想要咱的一生有足好的物件，拢想要安那传予咱的后一代。但是咱要爱思考的，就是讲，咱有将咱的这段传予咱的后一代无？这是咱每一个人，咱拢爱去思考。咱知影咱基督信仰真好，毋过咱有传落去无？咱互咱的囡仔对咱的信上看到阿伯拉罕，看到以撒的迄个坚强无？这是咱每一个人爱思考的物件。咱今日分享到遮。咱等于咱鼓励大家，咱连开始咱的家庭的这段，特别咱的兄弟，咱来开始来去做这个这段，来保护咱的厝。伫这个这张图，咱看到这是咱伫个受难周有2礼拜的一个这个灵修默想的时阵，吼，名人长老甲伊的家庭，我感觉这幅图真水，真感动。你看。伊带着这个3个囡仔伫遐来仰望上帝的话语，来思考上帝的话语，并且伫遐来做伙祈祷。伫这个所在，这个打开始，这个名人长老讲，他们好像不太能进入状况，因为年纪伤细哦。不过伊讲过几工了后，伊的大汉后生心叫伊讲，爸爸明仔载我主理。我要来带这个家庭的礼拜，我要来处理这个家庭的这个制度。咱看到，当咱来开始的时阵，咱的囡仔会改变，咱的囡仔会学习要安怎将咱每一天，咱的心思、咱的意念来放伫上帝的话语的面顶。伊嘛学习要安怎互上帝的话语来引带因每一天的生活。所以，来鼓励每一个兄弟姊妹，咱即阵咱对4月开始，咱嘛有即个使徒行传的一个灵修，咱用透过迄遮的经文、遮的默想，再祈祷，来教咱的囡仔有一个好的时间，咱伫遐来去做咱的这段，互咱的囡仔学习，当因伫人生上重要的时阵，互因有上帝他救救，咱三脚来祈祷。天父，阮感谢你，你互阮看到阿伯拉罕起这段的一个人生，真的是值得阮来学习。主，阮来恳求你，互阮会用得意伫家庭这段的去做，互阮的囝儿，互阮的后代，因为阮去做这个家庭这段，互因学习到一个敬虔的态度，敬畏上帝的态度。互即个信仰，即个好的资源，将你上好的祝福
照着阮每一天即个这段来传承，互阮每一个今日，甲行顺顺。阮知你对阮的祝福是永世代，但是主阮有当时啊软弱，主阮恳求你，互阮过来一遍来甲你的面前，互阮立志，阮要过来开始阮的这段，恳求你帮助阮来去做家庭，去做阮即个工作场所。也是阮伫学校的这段，照着这段，阮来得到你的引带，得到你的祝福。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感谢牧师的勉励，三甲来吟信诗应答上帝话。信诗第590首，至好朋友就是耶稣。遐三甲徛起来去。至好朋友就是耶稣，担当罪过甲烦恼，亲情若有大大福气，万事拢通对讨。我常常是路平安，道道跨路坎坷事，这是对咱最有深信，袂有放心交托主。欠财拄着有问试炼，是大烦恼，你可唔通常常失志，着将大项来祈祷，叫有朋友到这真强，看阮体贴万彩虹。来祈祷，千事也先拢我开啦，亲像大大尾巴刀，多求主咱通亲近，万事拢通对讨。朋友若有看见。来祈祷，主的恩手才查保护，心头安然免烦恼。请坐，奉献。请稍甲徛起来吟奉献的诗歌。行好主你面前，愿中心奉献。主你管理永远，阿门，阿门。请坐。
下面简要来报告。第一，办公室伫个整修的期间，干事甲牧师的办公的地点调整伫个4楼甲5楼。第二，社会公告，伫个武汉肺炎这段时间，咱已经对4月开始，暂停即个第1场甲第2场，伫个礼拜长的礼拜，拢用即个视讯直播的方式来来做礼拜。啊，伫个即个礼拜暂停的中间，甲请各团契各种级来关怀小组，利用即个 email 甲 line 来甲牧师以及办公室来联络。第三，4月20开始，推行即个甲上帝有约使徒行传的灵修。即个所在对5月份开始咱伫个即个有一个进度表，写伫个周报即个所在，请兄弟家己来过目。第四，台湾新学院即个奥运会2020年，即摆也继续有伫进行中，请将即个奉献交互师涵干事来代收。第五，暂停礼拜时间奉献的部分，会当伫个上班的时间来直接摕来互办公室，还是用银行汇款的方式啊，汇款的明细有写伫个即个所在，请兄弟来过目。汇款了后，请甲师涵干事来确认。若是有无特别确认的即个情形，啊，教会会用港文奉献按现的方式来登周报。目前基本上咱就每一天咱即个用 ATM 提款卡、ATM 转账，还是用网络转账一个人一天有一届即个500块以下，会当免费免手续费会当请大家来利用。第六，2019年度的即个奉献的证明，请来办公室摕，还是联络私人干事来用挂号来寄。啊，第七，咱本会5月份的遮所写各团契聚会，甲4月份共款拢暂停。具体消息，第一。李冠良弟兄、陈怡安姐妹，要伫个今日下晡3点，伫个本会举行结婚礼拜，恭喜！啊，欢迎兄弟伫个线上来观礼。陈怡安姐妹是咱陈正光长老甲谢立荣老师的第3个查某囝。第二，请为着新寿魂姊妹甲黄朝甲即事手术后的即个恢复甲复健。以及久长行动不便的兄弟来代祷。大家来因上人信息第390首，临时刷车无事接到，请三角徛起来吟。咱来领受上帝祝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听堂、圣神的相通，甲恁众大家伫地，对这碟到永世代无尽。阿门。
请坐，灭倒避讳。